哎呦我去，这怎么女生还打呼噜啊？哎呦我的妈！怎么女的还打呼噜啊？哎呀妈，这咋睡着这？这本来睡着椅子就不舒服。哥，你干啥呢？不是睡觉了吗？你打呼噜了？怎么可能？我从来不打呼噜，你干嘛呀你？刚睡着。你打呼噜那比男人声还大。本来我就睡着椅子就不舒服，你还打个呼噜。不是，关键是，你一个女的怎么还想打呼噜呢？你自己打呼噜把自己吵醒了吧？哎呀，赶紧快点睡觉，困了。哎呦我的妈呀！还我自己打呼噜把我自己吵醒，别打了啊！哎呦我的妈呀！哎呀我的妈，这咋睡觉啊？哎呀，干什么呀？一遍两遍的。哎，你要不要起来上个厕所啥的？我怕你憋坏了。哎呀，你有病啊！啊，你真上厕所啊？叫你叫对了，赶紧上个厕所啊！哎，宝贝儿，你打呼噜啊？哎呦我天哪！算了，不行，我打车回去得了。哎，毛毛，那个你饿不饿呀？我不饿。啊，要不咱吃点宵夜呗，出去。哎呀，不想吃了，睡觉呢，吃什么宵夜啊？哎，要不咱回去吧？这个地方住特别不舒服，我打车行吗？我打车。哎呀，不想动弹，睡觉行吧？明天再说好吧？主要你老打呼噜，我睡不着觉。哎，我怎么可能打呼噜？你听你。我跟你说，我都拍视频了，明天你看我视频你就知道了啊！声音老大了，别打了，知道吗？不打了，不打了，不打了。你控制点自己。哎呀天！哎呀，怎么没完了呢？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哎呀，有个门呐，这声音小很多了，好点了。这太遭罪了。不是，我就想问问，这女人都打呼噜吗？